美国总统才是今年全球最大的政治风险。这是美国一家智库，它叫政治风险咨询公司。每年呢，这个公司都要出一份报告来预测全球范围内可能出现的各种大事和风险。前两天它的年度报告出来了，报告中说2024年全球头号政治风险就是定于今年11月份进行的美国总统大选。这份报告里说美国的政治制度现在已经比世界上其他的西方国家都要失调了。美国的政治体制已经完全分裂了，它的合法性和其他的功能也相应的被严重削弱。广大公众对美国国会、司法机构还有媒体等核心机构的信任度已经降低到了历史上的最低点，两极分化还有党派纷争已经达到了历史的最高点。所以虽然美国现在是世界上第一大经济体，也是第一军事大国，但是2024年美国经济会面临进一步的疲软，而且美国总统大选也将加剧美国的政治分裂，并且损害美国在全球舞台上的信誉。其实美国智库的这份报告说的还是挺客气的，现实情况以及它对全球政治带来的风险要比报告中说的要严重得多。譬如美国上一任总统特朗普现在正在遭到多项的法律指控，而这事呢又被很多人认为是拜登所在的民主党对特朗普的政治追杀。而如果特朗普在今年美国总统大选重新获胜，那么以特朗普的个人个性以及美国目前共和党与民主党势同水火的矛盾，那特朗普上台后肯定会以更严厉的手段进行报复。而因为这个原因，2016年初当时发生的美国国会山骚乱事件就很有可能再次发生，美国国内几乎会不可避免地出现大范围的暴力冲突。有人说美国国内乱了，那他的对手们肯定会开心这当然是一方面，但必须要看到美国目前依然是世界上第一大国，它的全球性的政治、军事以及各个领域的影响力还是巨大的。一旦美国国内发生如此剧烈的内乱，那么对其他国家和地区一定也会产生不好的影响。而且同时，如果美国总统大选期间发生激烈的政治斗争，那肯定也会波及到美国的对外政策，一定同样会在国际上引起巨大的动荡。比如美国政府在俄乌、在巴以问题，还有对咱们的政策上，很有可能会出现重大的变化。以往历届美国总统大选期间他们的候选人都会把对咱们的政策还有对岛内的政策来说事儿。这次他们一定会变本加厉，再加上俄乌冲突、巴以冲突，你说是不是影响更加坏了？目前拜登跟特朗普美国两党之间的矛盾已经极其严重了，而这种矛盾延伸到他的对外政策，就会造成更大的国际政治风险。所以美国智库的这份报告说的一点都没错，事实就是这样。咱们看这么多年来，世界上很多地区的冲突动荡都能找到美国人的影子。所以说不仅是美国总统大选，而且美国自身就是一个巨大的政治动荡风险。这么说一点都不为过。给乌克兰人武器就是在帮美国经济这是美国国防部长奥斯汀说的话。他前两天在美国国会发表讲话，说美国现在对乌克兰的军事援助让乌克兰人能够继续保持战斗下去，同时呢也能加强美国的经济为了向乌克兰持续提供武器弹药，美国国内就得要进行相应更多的投资。这样的话呢，就会扩大美国的军工设施规模，也就能够为美国国内创造更多的就业机会。这样一下，美国的经济不就会越来越好吗？咱们说拱火递刀子，让这俄乌冲突持续不断下去，能把这事儿说得那么冠冕堂皇，能把这事儿说成对美国是天大的好事儿，这本事也就属美国人了。奥斯汀这回跑到美国国会那儿开会，主要的目的是两个，一个是为了争取对乌援助法案能够及时通过，另外一个则是为了争取美国军工企业获得更多的投资机会。目前美国参议院已经通过了金额高达600亿美元的军事援助乌克兰的法案，可是这法案在众议院那儿要想通过恐怕不容易。这个大家都知道，美国现在共和党、民主党党争那么严重，而众议院是把持在共和党那儿那怎么样才能够得到通过把这事儿办了呢？
就得找更多的理由和借口。这不啊，奥斯汀就给找着了，可以帮助美国经济啊。这个理由说出来，恐怕没人能反驳得了吧？其实啊，给乌克兰大量的军事援助，最终还会让美国国内的军工企业大赚特赚。这事儿啊，美国人从来就没有藏着掖着。你看，去年美国国务卿布林肯在跟英国现任外交大臣卡梅伦会晤的时候，就是这么公开讲的。他说啊，美国向乌克兰提供军事装备，90%都得在美国本土的军工工厂生产，这样就能给美国创造更多的就业机会，为美国的经济带来更多的增长。还有其他的拜登政府的官员啊，也都是这么说，援助乌克兰的大部分资金其实都是在美国国内消费了，最终还是为美国的 GDP 增长在做贡献。所以啊，这事儿说白了其实挺简单，明面上是美国政府掏钱帮助乌克兰，其实是让乌克兰人在前线流血打仗，同时让美国军工企业赚钱，一举两得啊，不对，应该是一举三得，还有一得就是让美国军工生产能得到恢复。啊，通过这次俄乌冲突，美国人也突然发现到他们存在一个问题，就是大规模战争中炮弹等常规武器弹药的消耗量依然非常巨大。而美国这些年啊，它的制造业下滑非常严重，包括美国的军工企业啊，只知道研制高精尖的导弹呀、飞机等装备，这样能多赚钱啊。但传统的不怎么赚钱的常规武器系统，还有像炮弹这样的弹药生产，却是萎缩严重。那么多的国家加美国在一起，现在啊，连援助乌克兰军队打仗的炮弹都供不上。那你未来美军真自己遇到大规模的战事怎么办呢？所以啊，美国国防部现在也想明白了，得借着援助乌克兰这事儿啊，又可以恢复或至少部分恢复美国的军工生产，这个也是他们想达到的目的之一。美国这是要发生内战了吗？这两天啊，美国国内的形势突然紧张，而且是急剧紧张，让美国总统拜登啊有点焦头烂额了。德克萨斯州的州长他叫阿伯特，公开发表了一个声明，说德州现在已经为可能跟联邦政府之间发生的任何冲突做好了准备。他这话什么意思呢？就是我们德克萨斯州已经做好了跟你拜登的联邦政府打仗的准备了。不仅如此啊，在这位德州州长向拜登公开叫板的同时啊，美国还有其他25个州的州长是一起签署了一份支持他的联合声明。甚至啊，已经有不少州开始通过空中啊、陆地啊，向德克萨斯州派出他们自己的国民警卫队的部队啊，就是直接派兵支援了，来帮助德克萨斯州啊遭到可能来自联邦政府的进攻干预啊，来进行抵抗。那这到底是为什么呢？这德克萨斯州怎么公开跟拜登的联邦政府叫板对抗呢？事情的起因啊，还是这些年美国一直困扰的一件大事儿。非法移民，大家都知道啊，每年都有大量的非法移民进入美国国内，其中大部分呢是通过陆地，从墨西哥跟德克萨斯州交界的边界进入的。有关的数据啊，是每年有超过600万人进入。德州自己的数据啊，说甚至已经超过1000万人了。拜登的民主党啊，对这件事情一直是睁一只眼闭一只眼，甚至是默认支持啊，因为这一来呢，符合民主党一贯的政治正确的主张；二来呢，更重要的是，这些非法移民啊，它给美国国内带来了大量的低成本的劳动力。美国的很多的大财团啊、大公司非常喜欢这样的低成本啊，他们也都是支持民主党的。可共和党那边可就反对了，他们的选民大部分是蓝领阶层，大量的非法移民进入就会抢夺他们的就业机会，而这其中啊，德克萨斯州就受伤最深了。所以啊，共和党籍的德克萨斯州的州长阿伯特就要坚持阻止这样的非法移民进入，就在边界线上要拉上带刀片的铁丝网。拜登啊，本来对这事儿啊并不是很上心，但是最近的情况不一样，因为总统大选开始了，不仅自己的对手特朗普那边啊选情非常看好，而自己这边的选情压力呢还日益增大。于是啊，他就想着通过阻止德克萨斯州拉铁丝网，这样就可以赢得更多的选票啊。所以啊，拜登呢就向德州派出了联邦边境巡逻队去拆那些铁丝网，想赢得更多的那些选票。可没想到啊，德州的州长阿伯特态度特别的强硬，他直接引用美国宪法第1条第10款第3项，说啊，我们德州
正在遭受入侵。他说的这个入侵啊，是那几百万非法移民的进入，因此啊，我们德州就有权进入戒严状态。随后他就派出德州自己的国民警卫队进行了军事部署，直接就把拜登派来的联邦边境巡逻队啊给通通赶跑了。这下就让拜登有点急眼了，这可不仅仅是自己派的人被赶走的事儿啊，这可不仅仅是自己这位联邦总统面子上的事儿。如果这事儿搞不定，那今年美国总统大选啊，拜登知道那就真的没戏啊。所以啊，拜登就向德州发出了最后通牒了啊，命令德州的国民警卫队必须赶紧撤走，让联邦政府的边界巡逻队进入啊，来拆除这些铁丝网。按说啊，这中央政府下令了，你这地方政府该听吧。可美国跟别的国家不太一样，他这每个州啊不仅有自己的立法权，还有自己的军队啊，国民警卫队。而且啊，现在这德州不仅不听拜登的话，还号召了其他25个州派人派兵，甚至出资金啊来支持他们。要知道，美国总共不就是50个州吗？现在1加25，已经有26个州直接跟拜登和联邦政府就对着干上了，并且啊，特朗普在那边也是火上浇油啊，直接出面号召大家伙都去支持这个德州。这摆明了就是要把今年的美国总统大选啊上演一出武斗的架势。现在的情况多少跟当年美国南北战争之前啊有点相像，就是地方的州政府不听联邦政府的话，不仅不听，对着干，而且还是武力对抗。拜登真的是后院起火了啊！总统大选那可是拜登今年的重中之重啊。虽然说目前这种紧张情况距离内战还差得很远，但对于拜登来说的确是大麻烦一桩啊。强硬对抗下去，那拜登自己今年就什么也别干了，美国国内就会彻底的大乱。如果拜登做出妥协，那自己丢掉的选票反而会更多。最新的消息是，拜登又想了一招，说是因为气候问题，美国得承担国际责任，准备禁止美国液化天然气，也就是 LNG 天然气的出口。德州是美国的能源大省啊，如果不能够出口 LNG 天然气，这德州损失非常大。但是这事儿能贯彻执行下去吗？能管用吗？这不就是美国的中央联邦政府在制裁地方的德州吗？这事好玩吧？听说过吗？以前没有吧？而且还有一条，大家想想多有意思，就是拜登如果真的要禁止美国 LNG 天然气的出口，那欧洲那边怎么办？这2年拜登政府是好不容易把欧洲的天然气市场从俄罗斯人那儿抢了过来，这下又要全丢了，把欧洲全部交还给俄罗斯人吗？那这2年拜登不就全白忙活了吗？这对俄罗斯对乌克兰的战略不就又全部失败了吗？这里外里对于拜登来说都是一个输字啊。乌克兰议员要求乌军总司令辞职，这应该啊就是泽连斯基本人的意思，也是目前乌克兰高层矛盾激化的一个集中反应。这事儿啊是这样的，前2天啊，乌克兰议会的国防安全与情报委员会的副主任，乌克兰的议员，她叫玛丽安娜·贝祖拉格亚，是个女性，对外公开表示说，目前啊，乌军的高层领导只知道征兵，却不制定未来1年的战略计划。这样下去的话，这些军队高层领导就必须下台。很显然啊，这位乌克兰议员说的应该是乌军总司令扎卢日内。那这位乌克兰议员为什么要说这话呢？其实他反映的是泽连斯基的意思。简单分析一下，咱们就知道了。首先，我们来看他的身份，他是乌克兰的议员，可他同时也是泽连斯基领导下的人民公仆党的成员，在议会担任要职，也就是说，这名议员本人他就是泽连斯基身边的亲信。再看他批评乌军高层所说的内容，他先是说啊，你们只知道征兵，这就有点乱罪名了啊。我们要知道啊，乌军实际上是分军政和军令系统的，这乌军总司令他是管战场作战指挥，属于军令系统，而征兵呢其实是国防部的事儿，属于军政系统，由泽连斯基总统本人垂直管理。前2个月啊，泽连斯基不是一口气把所有的征兵办公室的负责人都给撤职了吗？这征兵工作的好坏其实是国防部长也是泽连斯基的责任。现在好啊，把这锅直接给扣到乌军总司令身上了，这不就甩锅吗？再一个啊，这位乌克兰议员批评说，乌军现在没有制定下1年的战略计划，
这又是在冤枉人。如果说制定某一场作战战役的作战计划，那么这是乌军总司令的职责啊。而战略计划，尤其是在当前乌克兰处于战时状态的情况下，那应该是由乌克兰的总统带着战时内阁，再加上乌军总司令来共同制定。如果到现在整个乌克兰还没有一个来年的战略计划，那这责任也是在总统身上。好了，反正现在啊，这一股脑都得把责任甩锅给到乌军总司令身上了，还是由泽连斯基身边的亲信来甩这个锅的，不要太明显了。这显然就是乌克兰内部高层矛盾的集中反应。什么矛盾？就是泽连斯基与扎卢日内之间的矛盾。本来呢，这两个人之间啊是有一些意见分歧，那只是技术层面，属于作战指挥层面的。比如扎卢日内在今年年初认为巴赫穆特不应该坚守，损失比较大，而且啊效果也不太好，应该及时撤离。泽连斯基呢，出于他自己个人的考虑，坚持要守，这属于作战指挥的意见不同，比较正常。泽连斯基官大一级嘛，扎卢日内当时也只能听他的。可现在两人之间的矛盾就不一样了，已经上升到政治斗争的层面了。前几天泽连斯基对外公开表示说，军队高层不应该有政治野心，如果要想从政的话，那军队高层这些人就得离开军队。如果你还想在军队，你就好好指挥打仗，不要介入到国家的政治中。泽连斯基为什么要公开说这话？很明显就是指向扎卢日内的，因为目前啊，美国政府对泽连斯基很不满意，在国内的管理一塌糊涂，贪污腐败，还瞎指挥。更重要的是，泽连斯基现在越来越不听话了。美国现在有意让乌克兰回到谈判桌前来缓解一下局势，可泽连斯基就是不听，坚持俄军不撤，乌方就不谈。这明显啊，就是在跟拜登政府拧着干啊。相反呢，美国政府对扎卢日内却是相当满意，仗打得还不错，也没什么负面的丑闻，关键是还听话，跟美国政府啊，包括美国军队五角大楼那边的态度啊，或者是指挥理念啊，基本一致，这就是一个比较理想的代理人人选了。所以啊，现在有大量的传言说，美国政府希望乌克兰啊来年按时进行总统大选，扎卢日内来参选，取代泽连斯基。你说这下泽连斯基能干吗？所以这就不难理解啊，泽连斯基为什么公开表态说你军队高层不能够从政，也不难理解泽连斯基周围的亲信要公开出来批评指责扎卢日内，要他辞职了。不是不想给，是真的给不出来了。这话说的是欧洲援助乌克兰武器弹药的事儿。事情呢是这样，我们简单说一下啊。今年3月份的时候，欧盟达成了一份协议啊，向乌克兰政府承诺说，未来的1年内会向乌克兰军队提供大约100万发155毫米的炮弹，这是乌军现在在战场上啊火力打击的主要依赖所在。要说这100万发炮弹多吗？其实不多啊。1年365天，乌军就算每天打上个5、6千发炮弹，不也得有小200万发吗？欧盟国家提供100万发，这个不算多吧？而且啊，1年时间平均到每个月，你不就是提供8万发吗？欧盟那么多的国家，每个国家分吧，提供个几千发不就有了吗？欧盟原来就是这么想的啊，想的还挺好，这也不是什么太大的难事儿，在他们看来啊，像坦克啊、战斗机啊、巡航导弹啊这些高技术的武器装备太贵了，而且太敏感，让俄罗斯那边肯定是会坚决的反对，会导致冲突的升级，所以呢不能给太多。这炮弹还不好解决吗？这是欧盟人原来的想法。结果啊，没想到就这么一个简单的炮弹供应，现在啊居然都搞不定。截止到现在，从3月份提出承诺到现在，已经过去9个月了吧？欧盟一共向乌克兰提供的炮弹数量是48万发，这还不到承诺数量的一半。更让人哭笑不得的是啊，这48万发中间，居然有30万发不是现在生产出来的，而是欧盟各个国家从自己的军队弹药库里头给挤出来的。另外有12万发是跑到欧盟以外的国家，在那儿购买过来，然后转给乌克兰的。而专门生产出来提供给乌克兰的，居然只有区6万发炮弹。这6万发炮弹什么概念呢？如果换成俄军目前在战场上的炮弹消耗量，只够打2到3天的。如果换成乌克兰军队，就算每天6000发的消耗量，也只够打10天的。那可能有朋友会说啊，这炮弹又不是导弹，没那么复杂，多生产点不就得了吗？问题就在这儿。欧洲人现在还真的就造不出那么多的炮弹来了
那么多年来啊，欧洲不说是刀枪入库、马放南山吧，至少它的军火工业可以说是极大的萎缩了。尤其是在常规武器弹药的生产方面，啊，就像是在日常生活中，欧洲人现在已经过惯了好日子，吃惯细粮一样，欧洲的国家这些军队啊，也都喜欢高精尖的武器装备，喜欢那些高技术的巡航导弹之类的，而炮弹这样的常规武器装备啊，他们有点看不上眼了。结果呢，就在这样的情况下，像炮弹这样的武器订单急剧下降。接下来就是生产线关闭，工厂转型。现在欧洲的军火工业啊，它就不支持大规模生产炮弹。那既然现在不支持，你恢复一下不就得了吗？但更大的问题来了，赚不赚钱呀？就是生产炮弹它不赚钱，这炮弹哪有导弹赚钱呢？那既然不赚钱，那拥有哪个军火公司有动力去生产那么多炮弹呢？而且啊，这炮弹现在的库存量在欧洲各个国家也不多，现在已经挤了30多万发给乌克兰了。你让他们再想多挤一点出来啊，除非欧盟这些国家自己不要这个弹药库存了，以后不打仗了，那他们能接受吗？所以啊，这俄乌冲突打了快2年时间了，这美国、欧洲国家援助乌克兰的劲儿啊，其实是一天一天的在往那儿下降。倒不是说这美国西方不想进一步削弱俄罗斯，而是他们现在啊，多少已经有点心有余而力不足。